跟袋鼠可以这么近耶，超夸张！它的毛很硬，跑掉了。观众们打蛮好吃的。其实我自己搭过7、8次才出来古温泉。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，下一个马位置呢是在。好，早安，我是托马。现在我们来到了野生动物园，这边有非常多的自然野生动物。它钓一只石老鼠，它怎么那么厉害？它想把它吃掉。这边著名的就是可以跟很多小动物一起互动，现在有小小的袋鼠可以喂它，我觉得它像小老鼠一样。跟袋鼠可以这么近，超夸张！它的毛很硬。在这后面呢，拍照一个人呢，是25块澳元，然后它会有一整册，然后你可以近距离的看到无尾熊，它会洗1张大的跟2张小的给你。刚刚那个无尾熊很活泼，可是这一只居然是翻白眼，还蛮可爱的。这后面呢是企鹅，小 baby 的企鹅。只有这么小只诶，大概这么高而已。现在在我后面呢，就是大型的袋鼠。一开始入园的时候看到的都是小型的 baby 的袋鼠，这边的大型的袋鼠真的超大只的。然后第一次看到这么近的袋鼠，大家都知道袋鼠它是靠尾巴来平衡的，而且它只会往前跳，它并不会往后跳。刚才说它代表澳洲勇往直前的精神。除了我们刚才看到的澳洲特有的4个大动物之外，其实它有很多鸟类，像是鹦鹉啊，或者是其他像这种金丝雀啊，小小的这种鸟类。这野生动物园其实并不怎么大，可是我觉得在这边可以比较近距离的跟动物接触，比市区的那个动物园好蛮多的。这边大概可以逛1个小时的时间，可以坐公车过来，还蛮值得过来进来看看的。如果你有计划的话，你可以要过来这个动物园，我觉得比市区的更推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最有趣的就是那个垃圾鸟，可以到处乱飞，每一个笼子里面都有垃圾鸟的存在，非常好笑。最后呢，还是会有很多纪念品，卖很多无尾熊啊、袋鼠之类的牛仔帽、纪念 T 恤。杯子啊，好了，走。